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奇好物开箱去。那我们今天要开箱的东西呢，是我们从胡志明市旅游回来带回来的这个战利品之一哦。当就是这个东西。好，那大家不要以为这个是咖啡杯哦，它可是煮越南咖啡专用的咖啡壶。其实我也搞不清楚它正确的名称应该是什么，因为我看到有人说它叫做越南滴滴壶，那也有人翻它叫做越南滴漏壶。其实我们在买这咖啡壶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有问店员说，我们要买那个咖啡 filter， 然后跟他讲咖啡 maker， 他都听不懂我们到底要买什么，还拿杯子给我们。然后呢，后来我们比手画脚之后，他才知道哦，原来是要买这个东西这样子。那如果有越南朋友或是懂越南文的人呢，也欢迎告诉我们它的正确名称是什么，可以留言给我们哦。好，另外我们还买了一个在地生产的这个越南咖啡粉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箱喽。这个就是越南咖啡的专用壶哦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两款颜色呢？其实它是有一个故事的，就是当时我们是去中原咖啡喝咖啡，然后我们就想要买一组它的这个专用的咖啡壶哦，这个滤泡壶。然后但是呢，我们当时他煮咖啡是用这个黑色，我们就很喜欢这个黑色，觉得很酷这样子。只是很可惜呢，他们这个黑色呢，它是跟咖啡粉啦，还有一个杯子组成一个礼盒在卖，它不零卖就对了。所以它店里面它只卖的就是这个银色的。那因为就买不到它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好吧，那我们就是买这个银色的这个咖啡壶。然后这个咖啡壶呢，事实上你在supermarket 或者传统的市场，还有便利商店，你都可以买到这个咖啡壶。不过我觉得中原咖啡它做的这个壶呢，还是有一些细节比较好看，像它这边有一些印花啦，然后它的这个盖子，它的这个雕花也比较细致，还有他们 logo， 他们品牌的 logo 这样子。好，我觉得做起来是比较好看。可是大家可能会觉得很好奇，说为什么后来又有这个黑色呢？其实呢，这个蛮好笑，就是因为我们最后一天要离开的时候，我们就去想说，吃完早餐去饭店附近逛一下，就看到有一家分店，我们就进去问，没想到离我们最近的一家咖啡馆，它就有零卖这个咖啡壶，所以我们到处找，然后都找不到，就在我们最近的地方就有这个壶。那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它这个越南咖啡壶的这个结构。现在看到这些呢，就是这个咖啡壶所有的组件，它其实组件非常简单，就是一个壶就是4个组件这样子。那我们用这个银色来说明好了啊。这个首先呢，这个是它的咖啡壶身的部分哦。那这个壶身部分，它上面就有这个洞苗。好，然后它这边有一个。有没有凹槽？好像一个打洞的，这没有打穿的这个洞，它就是你要放咖啡粉的量的那个标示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它这边有一些漂亮的印花，这个就是它的壶。然后接下来这个呢，这个是它的就是压粉的压板，就是长这个样子，还有一个小提把。然后再来是它的盖子壶。这个煮咖啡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盖子盖上去，这样让它慢慢的滴漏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个盖子，银色这个盖子做的雕花真的蛮好看的。你看它这边还有它中原咖啡的这个 logo， 然后它的细部的雕花，我觉得它做的蛮古典的，非常古典。像黑色呢，它的雕花就没有这个来好看。你看它就只有一个 logo， 然后就没有了，它就写了一个，然后说我也看不懂，这是越南文这样子，应该是他们咖啡厅的名字吧。然后最后这个呢，第4个组件呢，就是它的那个壶身的这个壶底，好，一样，它这边也是有洞，然后它的这个边这边也是有这个小很秀气的这个雕花，我觉得它这个做的还蛮好看的啦。哦，对了，然后呢，这个银色的它这一组，它不但有盒子装，它另外还那个盒装里面还附了一个操作说明。所以它的操作说明也真的是蛮简单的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就是它所有的这个组件，应该可以说越南咖啡壶，我觉得它是体积最小、最轻便的那个携带式的咖啡壶。那光说不练就觉得没意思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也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要怎么煮越南咖啡，也是我们
生平第一杯的越南咖啡。那我们现在就我来准备一下我的给息，那待会就回来了。然后它的使用方式就是这个底座先放下去哦，然后它的壶身放上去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加咖啡粉。我们现在就来加这个咖啡粉。虽然它有建议那个分量，但是我觉得可以自己吃之后自己泡的话，其实是可以自己去调整。好，再加一个，等一下哦，再加一点。好，那我现在要给它盖上盖子。对，还没有盖盖子之前，先把它轻轻的那个，它这个也不能重压哈，它上面有写，就是尽量不要重压，然后就是只是稍微让它的咖啡粉的表面平整一点这样子。好，那现在重点来了，我们要开始加第一次的水，就20毫升。好，那我把它淋上去，还没有加水呢，20毫升。那这个20毫升呢，它的作用是让这个咖啡粉先湿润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现在就等20分钟，20秒。然后在等20秒之前呢，的过程中，我先来加这个剩下的待会要加的50毫升的水。好，时间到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先把时间调好50分钟，5分钟。对不起，我今天有点胡言乱语。好，那我现在加这个剩下的那个50毫升的水。好，盖子盖上来。那这个时候可能有人会觉得说奇怪，它没有滴啊。对不对？非常奇怪，它好像没有滴，对不对？然后店员叫我们说，这个时候你要做一个动作，就是你要这样子。你看它开始滴了。咖啡煮好，时间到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开始调制一下这个咖啡。那首先呢，越南咖啡一定要加的就是这个炼乳，那我们就把它加进去。看，我觉得越南咖啡这真的一定要用那个炼乳来调味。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它因为它味道非常强烈，然后加上这个炼乳的这个味道就是特别搭。好，我们先加这样子，然后把它搅一搅，趁热让它可以搅匀一点，好像变得有点琥珀色哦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想要喝冰咖啡的人呢，就可以加冰块。给你看，好。这是一杯那个正统的那个越南冰咖啡，做好了。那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结束喽。我要来享用我的冰咖啡了。然后还没有订阅我们频道的人，赶快去订阅哦。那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哇，这咖啡好香哦，好好喝哦。